家里种有三分地，不用出去受人气。稻谷一年收两季，满满都是人民币。要想生活过得好，就得多往农村跑。出门打工是过度，在家种田是归宿。站两井，两井站，两井的稻田金灿灿哟！太阳晒得我直冒汗。表哥表妹，你来两井么咯？你不来就享受不到两井农村的浪漫。走你！